小鸟妈妈。听，是谁在唱歌呢？是谁在天空中飞翔，飞得好高好高哦？是不是在找食物呢？哦，仔细听，原来是小鸟妈妈在唱歌啊，真是可爱。小鸟妈妈在筑巢，第一线，第二线，第三线，第四线，第五线，终于盖好了。因为用了5条很坚固的线来盖房子，所以这个房子又叫做5线谱。哎，要飞去哪里呢？小鸟妈妈去找食物了。于是她在5线谱上做了一个记号，这样就不怕找不到自己的家了。你们看，这个记号长得像不像小鸟妈妈呢？因为小鸟妈妈飞得高高的，所以这个记号叫做高音谱记号。高音谱记号是黑色的，到了晚上会看不到记号。请小朋友举起手，跟着正确的方法移动，路灯就会一盏一盏地打开哦。预备，开始！完成了，每一盏灯都亮了。小鸟妈妈嘴里叼了一片菜叶，安全地回到家，准备品尝大餐喽。蝸牛爸爸。听，是谁在草丛里呢？是谁在低低的草丛里爬呀爬的？是不是在找食物呢？哦，仔细看，原来是蝸牛爸爸在散步啊，真是悠闲呢。蝸牛爸爸在盖房子，第1线，第2线，第3线，第4线，第5线，终于盖好了。因为用了5条很坚固的线来盖房子，所以这个房子又叫做5线谱。哎，要爬去哪里呢？蝸牛爸爸去找食物了，于是他在5线谱上做了一个记号，这样就不怕找不到自己的家了。你们看，这个记号长得像不像蝸牛爸爸呢？因为蝸牛爸爸爬得低低的，所以这个记号叫做低音谱记号。低音谱记号是黑色的，到了晚上会看不到记号。请小朋友举起手，跟着正确的方法移动，路灯就会一盏一盏地打开哦。预备，开始！完成了，每一盏灯都亮了。
瓜牛爸爸的壳上面背了一个可口的果实，安全地回到家，准备品尝大餐喽。